树白树，粉丝给你寄来的快递。这义薄云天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好像明白了。长江刺破云霞，放下一身牵挂，望着寒月如牙，孤身纵马，生死无话。风云残骑裂甲，血染万里黄沙，成败笑谈之间，与青史留下。会有的。给粉丝寄回去。哦，原来是二哥啊！好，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。